Planner 集中监控云资源。Planner 是一款强大的 TUI 工具，让你在终端中轻松掌控各大云服务平台，告别图形界面的束缚，效率倍增。Planner 的终端用户界面设计简洁高效，使用者可以通过键盘导航在不同的云资源中快速切换、查看和操作。界面主要分为两部分：左侧资源导航栏用于展示当前云平台下可管理的资源类型，如实例、部署、日志、存储等，支持通过方向键或快捷键进行快速导航。由于各云服务提供商如 AWS、Vultr、Heroku 等支持的资源种类不同，导航栏内容会根据平台自动调整。右侧详细信息面板用于展示所选资源的详细信息，包括运行状态、配置信息、实时日志输出、最近操作记录等。在终端中运行 XI 命令，启用 install 模块的交互式 APP， 搜索目标软件。选定软件后，按下回车键将展示一系列操作选项。如果你只是想临时试用它，可以尝试我们的 XDILP 命令。XDILP 命令会提供一种即用即弃的轻量级容器环境，以快速启动应用程序，并保证不污染宿主机系统。如需进一步了解，可访问 Xcommand 官网。如果想要了解更多软件的高效安装方法，记得关注并给我们 Star 哟。